我们可以就继续看下去了吗？好，好，来，红毅，不好意思，红毅，你的画面。好，那红毅，你应该有换另外一个点 ESE 的执行档在下载，正在跑了吧？是啊。是哈，那你这个档案你有在那个你的本机吗？就是电脑里面还是？哦，有有在，在电我脑看里到面。了。好，来，那我们参考右半边，我们先看一个地方，因为我有标页嘛。来，你打开到它的第七页的地方，里面的档案写得很长，只是为了就是很久以前我用的一个档案，我想说还是很完整的把它给写完。但是最主要就是现在红衣这里呈现了第七页跟第八页。那待会的话就配合第七页跟第八页，还有一些的网站，一些有学习单跟大家做说明。来，那这里的话呢，大家可以看到这个表格呢，第一个的话呢是周次，那目标呢，我基本上就是按照那个教育部那个什么发现问题啊、验证啊等等等，把它给放上去。那那个教学的流程或教学内容，老实说就看大家的需求，你要怎么去跑出你最适合的。那这里的话，譬如说呢，我这里周次写一，然后发现问题的话呢，上面写了第一二三好多个点，素材、影片大家随便找随便有，只要你觉得适合的就可以了。那最主要的话呢，就要让同学有一种感觉，叫做我们穿衣服到底跟谁有关。所以后面有一个学习单，第四，就是刮胡式，有一个叫做利用学习单，然后呢进行一些的操作。那那个学习单的部分呢，就会是再去做一个呼应。那我们红衣，你觉得我直接先把表格看完，还是我们切来切去，一下子在这里，一下子在学习单？都可以看你。都可以哦，好吧，那我们大概先表格先review 一下，来，下面你再往下拉一下，来，那个二就第二周，然后就规划跟研究，就搭着刚刚讲的教育部的一些术语，然后呢，就刚刚讲的有影片，所以这里大家可以发现呢，根据影片里面呢一些人物的穿着去讨论说可能的因素，就好像呢大家刚才有说呢，那在这个晾衣服的部分，很多的因素到底是谁？那如果去控制一样，这里也有类似的问题，但是应该会有比较影响力的那一个。哦，所以呢，这里会有这里的刮胡一或刮胡二等等等，那个就是要大家耗一下大脑了。那同时我也设计了学习单，所以这里看一下刮胡三有两个，一个是舒适标跟不爽指数，另外一个是酷寒指数，酷热指数跟风寒指数。哦，所以等一下也会看到这两个学习单。好，继续往下拉。继续往下拉的话呢，这里呢，我写的是第三周。那么呢，这里就是呢，刚才呢，我们可能知道哪一些东西可能跟我们的穿着会有关系。那可能有人是说，我们台湾常用就是刚刚讲的舒适度的指标。那事实上呢，可能有比较酷热的地方或者比较冷的地方，有其他的指标，就是比较考虑出有一些天气要素比较不同的地方了。哦，所以就看所在的环境、所在的气候吧。那还是要实测，所以这里的第三周的话呢，大家有看到我的刮胡一，那个天气相关的感测器，第二行 Pascal 的天气的感测器或 Arduino 的部分，那这里就有一个状况了。Pascal 的感测器，真正的硬体现在在科学大楼的实验室，它是比较容易的，但是比较贵。我有数了一下，而且我有做记录，现在有的机器的数量十四，但是我地科本身的课有时候会用到，所以这个大家要有心理准备。我们就是如果想要让学生实际记录一段时间，我们可能要去想一下，我们到底哪个时间点可以错开，让学生可以借回去。但那个大前提，馆长他那边一切要处理好，不然到时候可能大家会有冲的问题。我的意思是要借可能都被借走了，然后改天我要上课，我要怎么挂铃了？好，所以呢，那个有这个问题，那我可以给你们讲的是数量十四个。来，再来下面那一行的话呢，那个 Arduino 的部分呢，如果大家真的有兴趣，改天再说，因为我觉得它的难度呢，远比其他的来的困难。那那里我有用到的，我先讲我有用到的，因为我后来呢，小朋友没有太大的兴趣，我也没有钻研，所以我那里有的话呢，我只有把一个东西弄好，其他的我都没有去弄。
就是呢，和 Arduino 的控制板去接有关温度湿度的感测器，所以它能够得到的数值呢，利用了一个小小的 LCD 的画面的呈现，可以得到呢温度跟湿度。那这个呢，通常在你们呢上学期里面可能就用的弘毅呢，当时当设备组买的一个小仪器就能够有温度跟湿度，那个也 OK，但是那个只有什么温度跟湿度。但是呢，这里的 Pascal 的天气感测器不是只有它，还有风向、风速，还有太阳的辐射，还有点点点。好，等一下呢，有我以前测的数据给大家，大家就了解了。好，所以呢，可能呢比较苦恼的是在刮胡一。好，来再来刮胡二，刮胡二呢就是回应到刚才那个静怡老师说，我们不一定要有仪器。好，如果你刮胡一不想理它，我也同意，我们就利用气象局的资料。所以气象局的资料的话呢，我们就可以直接呢去下载了。好，那这里我也设计了一个学习单。好，来，那不理它，来再继续往下拉。来，这里第四周的话呢，就是刚刚讲的，可能各组呢真正去收集，看是这一堂课、两堂课的时间，在这个外面的那个操场啊，或者树下啊等等等，然后去看一下上体育课的人啊，到底穿长的啊，如果冬天长袖嘛，或者呢有人穿短的啊等等等，观察看到的，然后顺便收集资料，所以这里采写刮胡一，利用那个天气的感测器去收集。那刮胡二呢，就直接利用气象局的资料库直接去下载资料。来，再来往下。来，再来往下的话呢，这里的第五周的话呢，就真的去讨论了。所以我这里写的刮胡一是观测当下天气要素有关的图表。为什么我讲图表？因为刚才讲的那个 Pascal 的天气感应器收集的资料，借由你们刚才下载都有点卡住，或者阿 Ken 呢，我也不知道他解决问题了没，等那个软体就能够画出图表了。所以呢，等于呢，外面收集的资料，把它给读进去软体，就能够画出图表。所以我这里直接挂号一写了"图表"两个字。张弘毅，你懂我的意思吗？好，可以哈。好，那挂号二的话呢，就真的呢，气象局的资料你也可以去做一个判断了，或者到 FBG 打开看那一天的照片，然后呢是哪个时间点，我们把气象局的资料捞出来，就可以再做一个对应了。好，来，再来第六周。第六周等于就是呢，刚刚讲的，你可能寻找出呢，可能冷的天气，或者呢，酷热的天气可能怎么样了？所以你应该呢，可以发现冬天大家都通常穿的比较长的衣服，然后可能呢，我们呢也穿比较紧身的，因为要保暖。那夏天的话，可能越宽松越好，等等等。也就是呢，不同的时间、不同的天气的状况，我们可能呢不同的影响会影响到我们的穿着。所以我这里的刮胡印呢，就是在看的是大家可以去看。在哪一些条件可能怎么穿？所以我这里呢找了一些的资料，就用那个刮胡二，有一个穿着衣物，网络上有人讲那个什么26度的穿着衣物的法则，或者呢后来又找了一个设计的一个学习单，就是那个六穿着衣物台湾整年的一个穿着有人的一个建议哦，所以五事实上就是迷失啊，合理吗？不一定，或者说很奇怪。六就是实际上呢有搭的呢比较好的，然后呢再去看它咯。所以呢这里呢等于呢第六周我才有五跟六的学习单，来继续往下拉第七周。我可以插一下话吗？哦，OK。那个就是我看那个学习单什么，26度的那个穿着的法则啊，哎，对。那个东西能不能帮我们介绍一下？因为有点看不太懂。没关系，改天我们再看，因为我先把这个表格，然后好到时候，OK，照谢上谢。去，好不好，好，好好？OK，好。来，那接下来这里的第七等于第七周，我这里只用了七八两周，理由就叫做，因为中间有考试啊，可能速度也没有那么快，那可能里面你觉得我的内容你可能觉得多，那你就自己再把它删掉，你觉得少你就自己再补，就这样子哈，一切保留弹性。来，第七跟第八的话呢，我这里写表达分享的意思就是。就是大家赶快把它变成了你的 Word 档，变成 PPT，或者变成了你的 PDF。你的分享呢，你可以上台，你也可以呢，直接呢给老师，或者呢传到某一个云端都 OK。因为大家也有人讲过，如果真的要一个组别一个组别上去讲，时间是不够的。所以这里我曾经用过，就直接请他 po 在 FB po 一 po，然后大家呢有兴趣就会去看。所以呢，七跟八呢就分享，就看大家要如何去。做一个拿捏了，吼，那个就每个老师有不一样的喜好，
就自行发挥。那包括刚才的一到六周里面我所写的学习单，你要用多少你自行决定都无所谓，重点是学生愿意做，好的开始大家上起来就会快乐。好，所以不要去理我里面的内容有多少，你抓取你要的，然后学生有兴趣的，我觉得他就很棒了。好，大概这个表格就是八周的介绍，那我们要慢慢看咯。那到目前为止这八周的话呢，大概 review 而已，有没有老师有其他的疑问想要先有关他的要先问一下。嗯，